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落甲下，台语安尼写落下。落甲下是反义词，意思兑换。落是形容人长得高，下就是人长得矮。伊伫因班咧算落的，所以排队拢排伫咧头角。我就算下，所以拢排伫尾。落骹下骨。成风爷边仔的两位将军，七爷甲八爷，七爷就三抽落骹，八爷就下骨胖胖。阮的里长落石石，少年的时阵，大家拢叫伊落骹大的，即摆80外岁，砖头的时势，拢叫伊落骹白啊。因的里长就较下骨，也毋过缩结啦，真有活力，规工伫里内爬走，毫无乡亲。落长。冗长，很长。请你讲重点，莫讲甲里落长，互人杀无长。落长，台语是安尼写哦，落长。当节讲要食当节圆，卖圆仔大头是排队排甲落长。今仔日的台语字落甲下，实在真趣味。